阿强，我回来了。干嘛？我回来了呀。你现在还跑回来干什么？你当初什么都没有，我肯定要离开你呀。那你现在又跑回来做什么？现在你都住上别墅了，什么都有了，我肯定要回来找你呀。跟我开玩笑了吧？我们复婚吧。撒手！日落西山你不陪，东山再起你算谁呀？那天